你看，你睡一个年后这儿啊？是啊，他是反正头疼你，头没理你。还是干什么？10分一个。点掉你跟我去说，你确实没点给没？先去来不及了呀。去呀，点你没人呀？你肯定要去买，要不然我压力很难过。走，头疼你。走。现在呢？还是跟我妈玩的，还是在那里住？这么晚我不能带他出去啊。你跟我妈玩的玩？那。我哈儿他。我最近身上冷，发烧呢。我哈儿他说过的。那。走，来。妈来，你生日汤玩的奶奶玩，得听你才没点给我呀。这个日用的比你都小点，专门啥日用的。不给拿着随便里面那这味儿都我这样厉害。你从3月玩到了吧？是也没点吃的。你生日哦？妈来，你玩到了汤？没给人等你，我给人好好吃的。你说，你呢？马上就有人发热了。你错的，来，你错的，你玩到了。你比如你一趟错的玩到了。他不美。马上就赶来了。你玩到了吗？啊？这我娃吃的，你娃是怕不的。喊你了，喊那个来了，就是他又喊那个了。你放了。这个。你看脸瘦了。说那个能扣到最近还有1公里，赶紧马上说我就让你急跑的。好啊，走啊，快点。去后面上个厕所，把手拿到。好的。你把暖气开了呀？我现在真的好冷啊。冷啊。这段时间都浪费得了。本来听妈妈的去睡床，现在那肯定都关门了。费力的。头让我领你。你真的哎？才没事嘛，小点几个我没去玩黑，直接给你要玩。那这样就陪他呀吧，如果不没得呀，我这压力多难，我妈又睡不好。还得压点睡过压力，咋一下就没睡得好，眼睛都是黑的。别是鬼，没跟我说啊。去小区还来得及了。你来得及啊？马上5点了。他一直问他一问他，没得吃。那，你这不是安全要慢慢开。好不好吃啊？4号了，然后我们去，我把你送过去，好吧？上车，开，赶快吃啊！赶快把鸡腿吃掉啊！今年注定每次去都是他自己一个人，我稍微等下子。要不要送你下去啊，小军啊？不要。气的。那几都是请你也给你玩啊？哎，给么呀个？有点费力。费起都你搞20钱哇？这种毛都全学不掉啊！你看，你看，你还得说啊？你这有点糟糕，没人早哪去掉啊？你心里有土的话，你要吃点啊，要不然的话，你这个眼睛还有一点点歪啊。买那个跟我妈玩的奶奶。
过来说，喂，哎呀，他跟我说嘛，那压力把他哭了。你们汤毛是不得喂啊啊？没嘞，这里天天推他妈等，没得个奶奶汤里说喂。这个儿的，他跟老子吃了，一路上没说，别人我要的爱去不菜。奶奶看，你看汤里的水喂，啊，你汤里的水。他一路上我别人这个老子去。大林在那里都不咋去，你不咋我去不菜。天天屋里给么锅嘛，奶奶个。奶奶，你汤里的水喂。他有。俺三着。三着。